大爷，你还结婚吗？我也想和你结婚，我要和你结婚，大爷。看成了分了三套房，好像结一次婚分一套房，原来还是被人分走。评论没有一个真爱他，评论上海大爷三次婚恋被分走三套房，依旧相信爱情，老年人的生活就应该潇潇洒洒的生活。钱那么多有什么用？开开心心的活着。评论不图你钱，图你啥？图你老，图你不洗澡。大爷可能现在还觉得自己靠的是魅力，不是钱。要不怎么同上一个当，上了三次当？大爷，如果你还有房，估计你还能再接几次啊？大爷的心里，大家其实都懂吧？啊，懂懂懂，婚姻的事儿谁知道啊？还爱咋地咋地呀、啊？